的担心民众党籍新竹市长高虹安最近官司缠身，会冲击选情。柯文哲出手来清理战场了，特别寄信给党员，并且抛出六大准则，包含要全面的清查党籍的干部，以及检讨现行的助理及零用金制度，被认为就是在针对高虹安的官司事件。而柯文哲今天还发表了教育政策，再批评执政党政策买票。设计大学学生呢，一年补助35000块，当然这个政策一定可以增加选票，这我也知道。问题是哦，会改变这些大学倒闭的命运吗？不会吧。在后民进党对手赖清德私教补助撒钱，不满执政党做法，柯P拿出自己见解。双语教育哦，我也主张要推的，到最后就变口号了哈。所以2030哦，这个双语国家。坦白讲，这个目标现在看起来就知道做不到。在教师节这天端出十大教育好菜，不止双语，还要推动三语纳入城市语言，并主张义务教育从幼儿园就开始，5岁延伸到高中职，还有建立营养午餐专法、高教转型，洋洋洒洒10项方针，这些都需要钱。大学老师薪水太低了，当你只有香蕉的时候，你只顾得起猴子，其实增加的钱不多，他们估算大概。往下延伸一年是15亿，往上延伸3年大概再加，比目前还再加20亿，不是你缴的税金吗？讲到钱就敏感，党籍新竹市长高虹安现在官司缠身，柯文哲就寄信给党员说外传讯息3分真7分假，强调不会护短，抛出六大守则，其中攸关利益回避的强化教育廉政规范及检讨现行助理与办公室零用金制度，明显冲着高虹安而来。所以这样的哦。我要相信哦，台湾民众党不是说他不会犯错，我认为一定会犯错，但是我们要有改正的能力。组织信箱我们会指定专人处理的，只是有时候常常会拖一个月才看的，因为那个实在是有空我才会看的。讲到尴尬处抓个头，但主席信箱处理成效自己也没把握，柯P出手清理战场，稳定军心，要把对选情冲击降到最低。记者黄浩宇台报道。